刚到澳洲时，我19岁，背负着家人的期望，满怀对新生活的向往。可是渐渐的，留学生活变得单调无味，学校和家两点为限，而学校和社会上的活动我了无兴趣。报机！偶尔跟朋友通宵打几天游戏，这也许就是所谓的海外留学孤独症吧。无聊和惨淡的留学生活伴随着我，直到那天，一片灯火辉煌的霓虹灯下，他出现了。虽然离我那么远，但又好像触手可及。可那一刻，我好像感觉到了一点存在的意义。接下来的日子还是一样，每天除了上课，就是在家和室友打撸啊撸。你们上，你们上，我在隔了。不过家里给的生活费，我居然可以省出来很多，这个确实让我感到很意外。说来也巧，我隔壁住的有个叫安迪的，这家伙浑身上下都是名牌，出入都开着他那辆法拉利，一看就是个富二代。安迪常常带女孩子回家过夜，还经常搞 party。他邀请过我好几次，我都婉言拒绝了。可那天，你干嘛呢？学习啊，学什么呀？晚上去玩啊？别，我跟你说，晚上有漂亮妹子，真的。我先走了，我先走，叫妹子去，到时候敲门啊。一听说有漂亮妹子，我竟然有点心动。一进到 party 的房间，就是震耳欲聋的电子乐。安迪见我过来，开始介绍朋友给我认识。这是安娜，这是 Maggie。我礼貌性的跟他们打招呼。安迪这个败家子，虽然平时不怎么学习，但那一口纯正的澳音和高超的撩妹技巧，倒是让我羡慕不已。突然在人群中，一个不一样的身影晃入我的视线里。他竟然主动走到我身边，还邀请我跳舞。Do you wanna dance? 他离我越来越近了，我这是在做梦吗？我鼓足勇气搂住了他的腰，那一刻我感觉整个人都沸腾了，我哪里受过这般待遇？我感觉自己变成了古罗马帝王，我醉了。在接下来的几周里，我经常约他出来，请他去高档餐厅吃饭。我爱上了这种奢侈享乐的生活，虚荣心驱使着我。渐渐的，我的生活费基本上全花在跟他一起上了，还把一些预支的学费也搭上去，为的就是哄他开心啊。虽然这样的生活有点奢侈，可跟他在一起，会让我感觉整个人都帅得要飞起来了。和他在一起，我终于不再是别人眼中的屌丝宅男了。就这样浑浑沌沌的过了大半年，我没有精力学习，没有精力交更多的朋友，学校没去过几次，奢侈品店倒是常客，为的就是给他送礼物，从几十几百的到成千上万的，只要是给他的，刷卡都没眨过眼。没过多久，卡里的钱都刷光了，于是开始频繁地向家里伸手，每次都是成千上万的要，要钱的理由也是千奇百怪。妈，每次要去学校太不方便了。妈，我跟你说，那股票肯定能赚。我那室友被大货车撞了，躺在医院等着急救呢。可是让我郁闷的是，他虽然也是喜欢我的，可是每次要到了啪啪啪的时候，他就搪塞我。我不甘心。学校给我寄来了警告信，爸妈也开始怀疑我钱的去处。你每次
道歉，真不知道你是怎么闹花的。问到你的成绩，你又不说。可我还是不甘心，我一定要得到他。我开始向室友们借钱，室友们一开始纷纷相助。借得还啊？哎，借点钱给我好不好？可当他们发现，只因为他，渐渐的，室友们因为我的执迷，开始疏远了我。借点钱好不好？有时候我也会反思，这一切也许是个无底洞。我尝试跟他说再见，可是每次话到嘴边，哎，这到底是中了什么邪？在他身上我已投入所有，而结果却是一无所获。信用卡已经透支的时候，我还想最后再拼一把，于是去找了安迪。哥，我求你了，你再帮我这一次，我求求你，就这一次。不是哥不帮你，你听我说好吧？你看他身边那么多人，想占他便宜，有谁得到好处了？你看，就连我，就跟他沾了那么点关系，那真是败了。醒醒吧，那天天中学于这么多人跟前，这是为了什么呀？为了不就是钱吗？不把你的钱给挖干了，他能甘心呢？想想吧。哎，我不管你，自己想去。我真的走投无路了，学校也给我寄警告信，说再不交学费，我就要退学。安迪哥，对不住了，这次真的没有别的办法。于是当晚，我趁着月黑风高，那一棒打醒了我，我好像想起来了，安迪那天带我去的是。哥今天手气不错，待会叫你玩，保证正你赢。然后那晚开始，我感觉被什么东西迷住了一样，于是我便爱上了他。对，这个意志让我沉迷上瘾，让我尝到一点点甜头就深陷其中，让我与之在一起产生愉悦感、兴奋感的，他就是毒瘾。他开始侵蚀着我的每一天，招惹上了他，好像没什么别的事能激发我的兴趣。今晚大家都去，一起来。我总觉得我一定能大显身手，却总在最后关头输得血本无归，可我就是不甘心。再来两百，再花两千筹码，五千，再给我一万五。和毒瘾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是病态的，即便知道已山穷水尽，却还是狠不下心来和他断绝关系。我相信终有一天可以翻本，没钱了就想尽办法搞到钱，就算是伤害他人，或是触犯法律，也不在乎。醒来时，安迪告诉我，我已经睡了三天三夜。我还是原来的我，可
刻我却丢失了一切。